风巨浪的肆虐面前，妈祖是讨海谋生人们祈求平安的守护神。阴谋家、野心家制造的人祸面前，携手同心的力量是美好生活的守护神。在民族尊严、祖国统一受到挑战面前，人民子弟兵是为万世开太平的守护神。海峡的那一边，我想去看看。